他在和亿万富豪春宵之前，把一瓶特殊药水递到了他嘴边，说是喝了之后会有神奇的力量。身为中年人的富豪自然秒懂，想都没想接过来就仰头喝了个干净。 기분이 어떠세요? 좀 좋아졌어요?富豪到死都不明白，自己只是随便找了个爱的伙伴，他为什么会无缘无故的杀自己？但在女人眼里，只是杀他还远远不够。富豪彻底咽气之后，他又把尸体绑在了2个假模特中间，不是想玩吗？这次一下让你玩个痛快。而这就是韩国影史上最让观众脊背发凉却又忍不住拍手叫好的复仇神作。女主连杀7人，作案手法残忍到让老刑警都头皮发麻。可当他的杀人动机公之于众，没有一位观众骂他丧心病狂，反而有无数网友哭着留言，他没有错，错的是这个烂透了的世道。电影一开始就相当炸裂，在人声鼎沸的商场女厕里，小女孩只是走路慢了半步，就被后妈狠狠甩了一记耳光，然后又连拉带拽的把女孩拖进隔间，紧接着里面就传出了拳打脚踢的闷响和女孩撕心裂肺的哭嚎。厕所里的所有人都听见了，可没人愿意多管闲事，唯独这个叫顺贞的女人捡起了隔间门口的雨伞，可本来都打算动手了，结果后妈的手机在这时响了起来，她骂骂咧咧的把女孩推出隔间，让她去把脸上的眼泪鼻涕洗干净，自己则转身回隔间接电话，完全没把这个孩子的死活放在心上。而就是这个间隙，顺贞走上前，温柔的帮女孩擦掉脸上的泪痕和污渍。女孩看着这个陌生的阿姨，眼里满是疑惑，却没有丝毫害怕。她能感觉到这个阿姨身上没有恶意。顺贞对着女孩比了个噤声的手势，牵着她的手悄悄把人带出了公厕，因为她怕接下来的操作会吓到女孩。只见她从保洁的杂物间里拿出一块正在打扫的警示牌，稳稳地放在了厕所门口，然后深吸一口气，一脚踹开了后妈所在隔间的门。等警察赶到现场时，所有人都被眼前的景象惊得倒吸一口凉气。那个虐待孩子的后妈身上被人用利器捅着整整18个窟窿，浑身是血的倒在马桶旁边，场面惨烈到让老刑警都皱紧了眉头。可他们查遍了整个现场，都没找到任何有价值的线索，而他们更不会想到，此时的凶手顺贞早就已经回到了自己工作的保时捷 4S 店，脸上挂着温婉得体的笑容，只用了短短5分钟就卖出了一台100万级的跑车。没人知道这个业绩出众的金牌销售刚刚亲手了结了一条人命，更没人知道这只是他复仇名单上的第1个名字，他的猎杀游戏才刚刚开始。但在他开杀之前，我想还是有必要提前给大家交代一下他的故事，而听完之后你就能明白他为什么会这么狠，为什么会这么恨。顺贞原本有一个再幸福不过的3口之家，她和身为刑警的丈夫老吴有一个可爱的女儿敏娥。敏娥最喜欢的卡通形象是奥罗拉公主，她总说自己是爸爸妈妈的小公主，可这份幸福永远停在了敏娥6岁生日那天。当时老吴被派出去查案，顺贞也要外出给客户送货，只能把敏娥暂时安置在了自己打工的服装店里，托付给了老板娘照看。可就在顺贞送完货往回赶的时候，一辆面包车突然违规逆行，狠狠撞上了他的车。肇事的胖子下车后不仅没有半分歉意，反而对着顺贞大喊大叫，胡搅蛮缠的拦着他不让走，非要他赔钱。老实本分的顺贞急得都快要哭了，不停地跟他解释自己要赶回去接孩子，可这个胖子根本不听，依旧不依不饶。就在这时，服装店的老板娘打来了电话，说自己要和富商情人出去约会，没工夫帮他看孩子，让顺贞立刻滚回来把人接走，甚至都不给顺贞解释的机会，就骂骂咧咧地挂断了电话。然后这个为了约会什么都不管的女人，竟然真的把年仅6岁的敏娥推出了服装店的大门，头也不回地离开了。好在小敏娥很聪明，就站在店门口等妈妈，可左等不来，右等也不来。眼看着天马上就要黑了，焦急的她想给妈妈打电话，可走进电话亭才发现自己个子太矮，根本够不到电话机。无奈之下，她只好学着妈妈的样子，伸手拦下了一辆出租车。刚开始司机人还不错，又让敏娥乖乖坐好，又请她吃口香糖。而小敏娥也很懂事，通过车上的司机
机名片，把他的车牌号记了下来，准备日后让妈妈好好感谢一下大叔。然后双眼就一直盯着计价器，因为他兜里的钱不是很多。当数字马上到达极限时，他小心翼翼地跟司机解释，可司机一听钱不够，刚才还好好的脸瞬间就变了颜色。야, 넌 차비도 없이 택시를 탔냐? 就因为差2块钱路费，司机便把敏娥扔在了漆黑的马路边。好在他对这一片还算有印象，知道过了前面的隧道很快就能到家。可他毕竟只是个6岁的孩子，过了隧道之后已经累得上气不接下气。而就在他蹲在路边休息时，一辆红色跑车停在了他面前。꼬마야, 여기서 뭐하니? 아저씨가 태워줄까? 天真的敏娥以为自己遇到了好心的叔叔，可怎么也不会想到自己坐上的是一辆通往地狱的死亡列车。等顺真终于摆脱了肇事的胖子，疯了一样找到女儿的时候，敏娥已经变成了垃圾场里一具冰凉的尸体。法医鉴定，孩子在生前遭受了惨无人道的性侵，最后被残忍杀害，抛尸在了这个臭气熏天的地方。本该给女儿庆生的日子，现在却变成了女儿的忌日。而更让顺真崩溃的还不止这些，警方很快就抓到了那个开跑车的男人，是个有钱有势的财阀少爷，更是个丧尽天良的恋童癖。可就是这样一个十恶不赦的恶魔，竟然靠着高价请来的黑心律师，伪造了一份精神病鉴定报告，成功逃脱了牢狱之灾，只需在精神病院里接受2年治疗，就能重获自由。法律没能给敏娥一个公道，那些间接害死她的人依旧活得逍遥自在，没有半分愧疚。从那一刻起，顺真心里的那个温柔母亲死了，活下来的只有一个一心复仇的厉鬼。他发誓，所有和女儿死亡有关的人，所有那些冷漠的、恶毒的、推波助澜的人，都要付出最惨痛的代价。但一开始在商场厕所里杀的第一个女人，其实并不在他的计划之中。不过当看到他虐待孩子时，顺真就想到了自己惨死的女儿，于是便起了杀心，也刚好可以拿她练手。反正这样的后妈就不配活在世上。而顺真的第一个真正目标，则是当初把女儿赶出服装店的老板娘。她早就摸透了这个女人的习惯，她每周都会固定去一家美容院做美容，而且每次都会做全脸的石膏面膜，只留下2个鼻孔用来呼吸。而当美容师给老板娘敷好面膜，确认她呼吸顺畅之后，就关上门下楼吃饭了。趁着这个间隙，已经提前扮成客人潜伏在旁边包间里的顺真悄悄来到了老板娘床边，笑着跟她说今天店里做活动，可以免费给她加一个高端手部护理。一听到免费2个字，老板娘想都没想就答应了，还乖乖的把双手叠在一起。顺真也很自然的将其放进护理泥中，浸泡了几秒后，就用保鲜膜一圈一圈的死死缠住了她的双手。等老板娘意识到不对劲儿时，已经来不及了。顺真就这么摁着老板娘，直到她的身体彻底停止挣扎，没了半点呼吸，才悄无声息地离开包间，回到了自己的房间，就像什么都没发生过一样。等美容师吃完饭上楼，推开包间门的那一刻，整栋美容院都响起了惊恐的尖叫声。警方很快赶到了现场，负责这起案件的正是顺真的前夫老吴。自从女儿遇害后，顺真无法原谅老吴身为刑警却没能为女儿讨回公道，更无法原谅他的懦弱和退缩，两人最终分道扬镳。而在排查案发现场时，老吴在床边发现了一张奥罗拉公主的贴纸，可他当时只以为是客人落下的，根本没往心里去，转头就带着队员去调查死者的社会关系，很快就查到这个老板娘是当地一位富商的小蜜。可老吴不知道，这个富商早就被顺真盯上了，而且还是他自己主动咬伤了顺真放下的鱼钩。早在老板娘被杀的前一天，顺真就已经布好了局。那天他看着富商开车来接老板娘，特意主动上前打招呼，还特意跟富商提起自己是保时捷 4S 店的销售。他太清楚这个男人的本性了，好色贪财，见了漂亮女人就走不动道，只要他抛出一点诱饵，这个男人一定会上钩。果然不出顺真所料，富商很快就以买车的名义联系了他。顺真也将计就计，陪着富商看车试车，言语间全是恰到好处的暧昧，把这个男人撩得心痒难耐。天黑之后，富商就迫不及待地把顺真带到了自己的婚纱店里，并拍着胸脯向顺真保证，只要陪他一晚上，以后就再也不用去上班卖车了。这家店包括他的钱都是他的。顺真假装犹豫了几秒，然后半推半就地答应了。而就在即将亲热之前，顺真递给了富商一瓶剧毒农药，然后便发生了视频开头的一幕。而顺真之所以对他动手，则是因为当初就是他在电话里怂恿自己的情人，也就是服装店的老板娘，把敏娥推出了服装店的大门。顺真用婚纱把富商的尸体裹了起来，又在他额头上贴了一张奥罗拉公主的贴纸，然后转身离开了婚纱店。
等警方赶到时，法医突然告诉老吴，在上一起老板娘的命案里，死者的脚底也发现了一张奥罗拉公主贴纸。老吴的心里咯噔一下，立刻让人重新去查第一起商场厕所的命案。果然，在现场的照片里也找到了那张贴在纸巾盒上的同款贴纸。直到这时，警方才终于反应过来，这是一场精心策划的连环杀人案。可那张贴纸到底有何用意呢？所有警察都搞不明白，唯独老吴想到了什么，因为这个卡通形象是他女儿敏娥生前最爱的公主，他怎么可能不认识？于是一个可怕的念头在他的脑海里疯狂滋生，立刻去调了商场的监控录像。监控里他看到了那个带着小女孩离开的女人，那张脸他再熟悉不过了，正是他的前妻顺贞。难道说案件真的和他有关？为了彻底的搞明白，他第二天就找到了顺贞，想当面问清楚这一切。可见了面，看着顺贞那张憔悴却又冰冷的脸，那些质问的话他一句都说不出口。女儿死后，他一直活在无尽的愧疚里，他知道自己对不起顺贞，更对不起死去的女儿。他不配做一个父亲，更不配当一个警察。不知道是谁先开的口，也不知道是谁先主动的，最后两个人直接去开了房。完事之后，顺贞先一步离开了酒店。等老吴缓过劲儿来，才发现自己包里的手铐不见了。但此时的他还抱有一丝侥幸，万一凶手不是顺贞呢？于是决定先不上报此事，自己先暗中调查一下。而与此同时，拿到手铐的顺贞已经锁定了他的第三个目标，那个当年因为2块钱车费把敏娥扔在路边的出租车司机。他坐上了这个司机的车，而司机和当初没什么两样，一上车就请顺贞吃了个口香糖。可他却不知道，正是这个看似好心的小习惯，竟然会要了他的命。因为当年敏娥就是用口香糖的锡纸记下了这个司机的车牌号，不然顺贞根本不可能在茫茫人海里找到这个冷漠的男人。车开了一段路之后，顺贞突然问了司机一个问题： 아저씨 만약에요. 애가 한 6살 먹은 어린애가 택시 태워달라고 하면 태워주시나요? 그럼. 애는 사람 아닌가? 근데 애가 택시비가 모자라면요? 애가 택시비가 한 2,000원, 딱 2,000원 모자라거든요. 그래도 집에까지 데려다 주시나요? 지금 뭐 하자는 거예요? 아이가 아저씨 저 차비가 모자라는데요. 그래도 집에까지 데려다 주시면 안 돼요? 听到这话，司机突然想起了什么，转头就要把顺贞赶下车，可顺贞却一动不动，司机只好下车去开副驾的门，而这刚好中了顺贞的圈套。等司机再次醒来的时候，发现自己被塑料袋套住了脑袋，双手还被铐在了方向盘上，根本动弹不得。而他的出租车正停在一处陡峭的斜坡边缘，顺贞只是用手轻轻一推，整辆车立刻顺着斜坡冲了下去。司机在车里绝命的嘶吼挣扎，可一切都晚了，车子狠狠撞向了路边的厕所。好在蹲坑的大哥只是弄了一身伤，并没有受伤。而当警方的人赶到，果然又发现了一盘贴着奥罗拉公主贴纸的磁带。老吴见状赶紧抢过来，将其插进了自己车上的播放器，里面传出来的是敏娥稚嫩的歌声，是女儿生前最喜欢唱的儿歌。这一刻，老吴再也骗不了自己了，连环杀人案的凶手就是顺贞，他的心里像是被刀割一样疼。身为一名警察，他必须把凶手绳之以法，维护法律的尊严。可作为一个父亲，他无比理解顺贞的疯狂，他甚至觉得那些被杀死的人都罪有应得，是他们害死了自己的女儿。就在老吴陷入无尽的挣扎时，警局又接到了报案，郊外的公路边发现了一具男尸，死者正是当年逆行撞车、胡搅蛮缠拦住顺贞，耽误着他接女儿时间的那个胖子。这是顺贞猎杀名单上的第4个人。顺贞当时为了接近他，特意换了一身土气的衣服，把自己打扮成了从外地流落过来的农村姑娘，跑到了胖子开的烧烤店里，说自己想找份工作，管吃管住就行。这个胖子本就是个好色之徒，见顺贞长得漂亮，又一副无依无靠的样子，瞬间就动了歪心思，说工作可以给，但是晚上得懂事儿，得好好伺候他。顺贞假装害怕，又假装无奈的答应了。